大家好，我今天要来玩这个拉杰尔，来介绍我的角色。我这边选的是一个磐石，就是所谓的野蛮人啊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装备。我这边用的一套收割套装，是怒气爆发那个技能的套装。怒气爆发这个技能就是你按下去之后，就是会爆炸啊，3秒啦，3秒集气3秒，然后爆炸，就是一个很大的伤害的技能。然后这个套装的效果是，这个技能冷却时间由10秒变为5秒，这是2件套，然后伤害变很高。然后那是2件，然后3件套，这个技能不会再消耗生命值，原本它是要耗血的，然后反而是获得一个护盾，哦，那还是2件套的效果。如果3秒内没有再刷新一个护盾的话，就会损血。然后再来3件套的效果，当你的血量高于50%，你的技能伤害会增加60多%。如果你的血量低于50%的话，你的技能伤害会再更高。这边4件套的效果是用这个技能，是谁啊？血量低于50%的时候，冷却时间由5秒变为2秒，这很关键，因为我刚刚说过，他那个3秒内没有再次刷新护盾，它变成2秒，就是你可以无限有护盾，就是他前面有讲到这个护盾很厚，非常强。然后你的嗜血怒吼，还有嗜血斩击，就是第3招，这2个，他们失去吸血效果，然后你面板的吸血值会被移除，对吧？啊，对。使用怒气爆发会提高那个你的技能攻击力，然后如果你的血量低于30%的时候会回血哈，回10%的血，也是一个很危险的状态的时候非常强的一个技能。然后这个流派的核心就在于你要把你的血量控在50%以下，进去的话基本上要暖机啊。就是先开2次这个怒气爆发然后说了嘛，如果你的护盾没有刷新会扣血，扣20%当前生命。哦，这样应该要开3次，开3次你的血量就会变40%，然后40%就是压在50%以下。要50%以下是因为套装上面效果还有天赋。天赋的话，好，这边直接来讲一下天赋好了。这边出来上去，然后点这个狂暴战士，这个就是让你的位移技能冷却只有1秒，非常强。然后这边出去，点到这里，点个不屈狂战，看到没有？当你的生命值低于50%的时候，减免后续的伤害。然后这边点上来狂战血统，受到伤害，自身当前生命低于50%的时候，根据自己损失的生命值获得减免啊，反正就是减免，很坦。然后这边走下来嗜血狂战，生命低于50%，开技能的时候啦，你会有伤害放大，就你的伤害会变很高。我这边点去千足怒吼，这边都没什么问题。然后我后来剩下的点数是往这里走，拿到生命值。因为那个护盾，它会在你的生命值越多的时候，它会拿更多护盾，所以我就点往生命值去。然后这边我走过来，这边无视苦痛，无视痛苦。用了位移技能之后会有，也不是位移啊，就第1招啊，会有霸体。其实跟这个有点冲突不过这也要受到伤害啊，这个可以藏住，因为可以一直位移嘛。天赋大概就是这样。然后讲回刚刚的装备，收割就是这样套4件，然后集齐4件之后，这边这2件，这是4件就好，不要算6件，没有意义。另外2件的话，用这个，我推荐这个银血，
饮血装备这个远古传奇，然后它的效果是用怒气爆发击中敌人后，会在敌人的位置触发怒气战吼，造成400多%的伤害。那怒气战吼好像是这个，不是这个，反正就是就是另外一个爆炸，很厉害。就大致上是这样。然后这个配饰的话是配合我们的第一招，我们是用重力跳跃这个位移，它的伤害系数会变很高，然后伤害的范围就那个圈圈从3米到8米会变很大，那个伤害范围很大。基本上你在那个还是2秒，它还是有2秒的 CD 啊，那个爆发，所以那个时候你可以去按一下重力跳跃，那个伤害也是不错。再来说一下技能啊，我这边搭配就是重力跳跃嘛，刚刚讲到，然后这个回旋飞斧的话，其实这个第2招选什么都是没有用啊，这个来乱的，第2招没有用。根本就不会去按。然后第3招的话，我选择用这个嗜血斩击，虽然它的偷取效果被移除了，但是它很方便嘛。它就是召唤2把斧头在你旁边持续5秒，然后一直转，那个伤害很高。然后就怒气爆发嘛，我们的主力技能，这很重要。再来的话，宝石的部分。其实宝石的话，前期也没什么，我根本就没什么宝石啊，就随便装，其实就是什么护甲穿透、生命值、防御链的攻击力什么的，随便塞啊，前面没有宝石啊，随便塞。在火焰中不着急，年轻。我来打一场那个好了，10之6。10之6现在大家随便打。愿诸神的雨露沐浴你们。格兰人，基本上进来就是，开这个大招，第4招了，然后走路逛街，开第4招，因为我血量还没低于50%，所以现在还是5秒。反正开3次之后，你就会低于50%了。接下来就是2秒，然后就一直按。它这个不会盖掉，就是前一个还在蓄力，就它是3秒爆嘛，然后2秒 CD。前一个还在蓄力的时候，再按第2个也是没问题的，它不会盖掉。它会变成就是2个都一起那个。对了，天赋上有那个位移技能也会耗血，所以会耗血。基本上看到红血按这个也没用，按这个记得那个吧，生命值低于20%还30%的时候，也会回10%血那个。所以通常你失误没有按到也还好啊。这边就赶快打王，那东西我也不捡了，没什么意义，也不是没意义啊，钱很重要。这边的话就赶快过去找王，赶快解决他哦。进去不用想，开这个护盾，开这个加工的 buff， 然后狂按护盾，冷却的时候按一下跳斩，你死在这里！蹦，然后就过了。暴力，我已决这一刻才是我。非常的轻松，这个流派。很多人说收割套很烂，其实确实不强啊，比起剔骨来讲，但是无所谓，我好玩。而且这个流派我也试过，就是这边有这个限时挑战嘛，应该很多人没办法
打不过那个吧，就会有一些人打不过58的现实 BOSS， 然后可能组队还不一定能过，要吃复活什么的。我这只完全没问题，单挑自己过，然后也不用复活，很轻松。我看一下啊，宠物的话没什么差，其实我搭的是这个，就是每次击中敌人有一定概率拿到防御，其实没什么用。看起来应该就是这个样啊。前面的话，前面还没有套装的时候，肯定没办法玩嘛。你就这招原本嗜血斩击，它原本还是有吸血的。拿到这一招之后就很轻松了，配这个狂暴者之怒，先配这个，然后可以用这个或这个，两个位移都可以，看你个人。然后，前期的话，其实那个装备就是随便用也不用说太强什么的，反正就以准备套装为主。那个前面几等啊，反正开酒馆之后可以刷那个套装，这个酒馆开了之后刷这个套装，那个36级啊，36级这一套岩灰我还蛮推的这一套套装前期过渡很强，它的伤害非常高。就虽然它的那个上面的技能冷却有点久，但是伤害真的很高。打王推王的时候，我前面就用这一套推得很轻松，那其他都不怎么值得看。然后像玩技能的话，可以搭这个狂躁套，狂躁搭2件就好。然后还是蛮不错，他那个爪击，要玩技能流派的时候，就是天赋走的是技能，因为他是吃技能攻击的。然后我看一下哦，再来应该就没什么好讲的了。这流派大致就是这样，非常简单。然后说了嘛，前期就是靠这个嗜血斩击变等啊，在前期的话。还没有这个技能的时候，应该随便玩吧，随便玩都可以上来。有这个就是开始轻轻松松啊，就是一直开那一招，一直开那一招，一直转，你根本就很难死，那个吸血太强。就你玩野蛮人根本就不用撑吸血，完全没有意义。好啊，那这边介绍应该就到这里了。